这是风的声音吗？这边你看那树，这大风在动。这土点会不会爆开啊？我用那个土在压压作用。应该顶住了吧？15度不到。那门关着会不会好一点？好一点。哇！上回浇地的时候，这个管子有点偏亮以后，它会往一边多喷。提前摸摸它，然后把那个黑色管子都收了，这个管子不收。这有点吓人呢。这个大风这里都在动，都在晃。就是说，这一次风可是说见大风以来最大的一次。咱这个黑管收了，底下这管子都放这了，啥时候焊了咱都就给交着了。两边差不多也拔完了，咱现在去叫门口弄点，那门弄点，再好好的拾掇拾掇。这风应该不碍事啊，问题不大。嗯。本来那时候大风时候也下功夫了，也结实。1米1个的这个防风绳，哎，都有，该弄的都弄了。谁给我糊涂了？谁呀？啊？对呀，我都是看那浇水，你们看，涨多快，这么快？嗯。我看杨春在等我。杨春也涨了，杨春都接了，明儿都管吃了。那有点吃饱了。这能看的。快不呀？然后一会儿叫车不动了，往这边横了。这车停到这儿，是不是也挡点风啊？哎，对。然后叫这了，再用那铲好。那也不中，再往底下捞就行。现在往底下摁这个边儿，只能这样。不中就只能这劲儿。咱弄一个。你别看弄一车往这一停出来。不中啊，转过去了。转过去这边把。你还不要歇2米？你，你看啊，闲不了，刚才看了了。这碰对应着嘞。现在怎么了？现在不能再回钱。那你刚才应该往底下一转就起了。那你转我往上提上来不好。不用弄了，走吧。相对来说会好一点。其实也不碍事。我还是比较相信咱大鹏，因为有这个东西。这是1米多。90根呢。
阳光挺好，里边晒啊，兄弟们，出汗。这会儿过来长得快，这有太阳。